好，接下来时间我们要请气象主播敏锐的加入，因为现在轩岚诺的台风呢是目前越来越变大了。那么气象专家彭启明就表示说，可能在晚间6点到8点会触陆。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是风雨最剧烈的时候，详细内容请敏锐帮我们说明。没错，观众朋友，现在这个轩岚诺台风开始要进入影响我们最剧烈的时间了，时间点大概就落在今天傍晚到晚上，一路要到明天的中午之前，一直到明天中午11点前，它的暴风圈都可能还会触碰到我们的东北角。其实北台湾的观众朋友大概都有一个疑问是，这2天看了台风资讯那么久，都还是没有什么很明显的风雨，但大概就在中午过后，其实轩岚诺台风它的整个外围环流也随着它慢慢北上，开始带入北台湾，所以台北地区、新北地区、基隆北海岸一带、宜兰地区的观众朋友，风势雨势应该都稍微有感受了吧？以台北的山区安部来说，稍早已经测得了10级的强阵风，还有像是台南永康有8级强阵风，整个基隆或是桃园也都有8级的强阵风出现。时间越晚，风雨会越大，一路到明天的上半天都是如此。所以我们要提醒您，礼拜6日很多人本来都有规划户外行程，北台湾千万要把它避免掉了。南部地区、西半部地区也要留意，为什么台南永康会有8级风出现呢？其实今天可能随着台风慢慢北上之前，都还是要留意这样的情况，因为目前是吹北风，所以北风把强烈的风势带下来，西半部沿岸地区才会有这么强风的感受，所以还是要比较注意一点。当然，随着台风慢慢的北台之后，这边就会稍微好一点，整体的风势雨势就会回到北部这里来。关键在于，我们本来刚刚提到的是吹北风，所以西半部地区的风雨才会有些感受吧。那未来风场会变成吹西北风或是西风，所以就变成北台湾的风雨真的会变明显了。这个时间点就在今天的下半天开始提醒大家。我们也来看一下它目前的强度跟位置是在哪边呢？它的位置差不多在这里，差不多是台北的东边，大概是300多公里的距离。我们也带大家来看380公里左右。未来它还会持续的朝北北西的方向，大概1小时10几公里的速度来前进，所以我们要持续关注的是它北北西的这个偏西的分量是多多。如果再靠近台湾一点点，目前的陆上警报范围是在新北、基隆还有宜兰。如果说再更靠近台北市一点，台北市可能也会加入陆警的范围，这一点气象局都持续的在观测当中。那刚刚提到它的每小时行进速度大概是16公里，我们必须要关注的一件事情是，这边它的7级风半径现在有到280公里。我们都知道轩岚诺台风在我们一开始听到它的时候，其实是以强台之姿靠近台湾，影响日本冲绳。但是在昨天、前天，它慢慢的减弱为中台，今天又持续在增强了。所以在今天上午的时候，它的7级风半径都还只有250公里，现在已经是280了。预估到明天，它会变回强台，还可能变到300公里。这就是我们必须要关注的，因为现在到晚上到明天都是轩岚诺影响我们最明显的时间。所以我们要特别注意它到底整个增强的强度，还有靠近我们的位置有多多，影响的范围可能就会更广。尤其我们预估，其实轩岚诺它未来最接近台北的距离，差不多是有300公里。现在它还离我们有380公里，慢慢靠近。在今天晚上、明天上半天的时候，最近如果是300公里，它的暴风7级风半径又扩大的话，等于我们的风雨可能会比预期还要来得再强一些。毕竟现在大家就都有感受了。那降雨的时序我们也来看，其实今天中部以北白天的时候，雨都陆陆续续在下，风也一阵一阵的在吹，山区会比较明显一点。但到了下半天就不一样了，2点之后呢，整个山区雨是持续的，平地的雨也会开始扩大，而且再加上风慢慢的吹，你的感受上面会更明显。加上不只是中部以北哦，中部地区、南部地区的山区也都是有雨的，所以要提醒观众朋友，今天山区海边的行程，我们把它避免掉。本来预估说轩岚诺台风大概是影响到礼拜日的上半天，但刚提到了，至少中午之前11点的时间，目前看起来它的7级风暴风半径都还会接触到我们东北角的陆地，所以雨没有那么快停，风没有那么快走。现在看起来在上午之前、中午之前，其实中部以北的雨势都还算是明显的，也提醒大家了。风力预估，我们刚一开始有带到台北的安部已经有10级的强阵风，市区呢，气象局这一次认为台北市大概是7到8级，但是整个中部以北其他区域最强阵风都可能会来到9级。中部地区目前看起来也还可能会有7到8级。还有一个地方比较特别，我们要提醒大家的是屏东。
屏东的恒春半岛除了8到9级之外，在部分区域还可能会出现10级甚至11级的强阵风。所以如果说人在南部的大家，也不要觉得台风警报不是发在这边，台风不是往这走，就掉以轻心了。海边的行程还是把它避免掉。雨量方面，我们也带您来看。刚刚提到，其实中部以北，尤其北台湾地区，开始明显在中午过后有感受风雨了。的确，我们从1小时的累积雨量来看，多数都是下在北部地区。北部地区的时雨量大概都有20-30毫米，这些雨都不算小了。而过去的2-3天来，轩岚诺为我们带来的雨量累计下来，最多目前是在太平山346毫米，其次就是台北的安部339毫米，还有其他的山区也都有300毫米以上的雨量。提醒您哦，其实中部以北啦，这些山区降雨最明显，大概就在今天晚上到明天的上半天，所以这些雨都还只是前戏而已。到了今天的下半天之后，重头戏我们就必须要随时紧盯轩岚诺的最新状况。主播。轩岚诺会在今天晚上风雨最大，但也稍微的舒缓了基隆缺水的情况，能否解水库的渴？有进账吗？继续来请教敏锐。没错，尤其是基隆地区的观众朋友都希望透过这个台风或多或少让水库赶快进账，否则就要面临限水的问题了。我们一样先稍微从它的路径来看一下，就知道雨可能会下在哪里。它的位置现在在这，慢慢未来朝北北西朝北的方向前进之后呢，到这边大家看到黄色的区块就是它的7级暴风半径，扫到台湾就代表风势雨势会相对比较强一点。目前看起来宜兰地区、基隆北海岸地区在今天的傍晚过后，晚间6到8点之后到白天，明天的中午之前都是有机会受到影响的，所以当然就希望有更多的水汽与雨水带来一些水库的进账。我们来看一下全台湾目前的各大水库好了。以翡翠水库跟石门水库来说，今年的蓄水状况还不错。翡翠水库今年其实是相对低一点的，但还有6成；石门水库有7.9%。但是其他比较头痛的中南部的水库，还有基隆，我们刚刚提到有限水疑虑的水库，新山只有3.2%，还有雾社水库、增温水库、阿公店水库的蓄水率都不到5成。我们比较需要担心的是，台风明明这2天陆陆续续都有为北台湾带来一些雨势，可是真的下在基隆这个新山水库，昨天只有10几毫米，所以必须要看今天晚间还有明天是不是真的能够带来一些水汽，让水库好好的补水一下了。那其他区域我们也要持续来看，当然台水也特别提醒，尤其是基隆地区的观众朋友，这个台风毕竟它没有直接登陆台湾，所以以这样的方式带来一些水汽，对大家来讲都是好的，但就怕水汽没有如预估来得多，恐怕限水的问题还是要稍微担心一下了。时间交还给主播。台风逼近，菜价也跟着涨。北市果菜市场每公斤的蔬菜批发价格约涨了10%，其中包心白菜跟小白菜呢都涨了25%。把时间给你对。没错，要买菜的不论是家庭主妇或家庭主夫，看到这个消息，大概头又有点痛了。的确，从台北市的这个批发市场来看，菜价是有稍微调涨的。我们看9月1号的批发价格每公斤是34.6块，9月2号就跑到了38.1块，涨幅大概是有1成。那刚刚主播有特别提到几样菜色、几样菜种可能是涨比较多的，其中像是白菜、小白菜，原本的批发价格大概是在22.5块，白菜涨了之后变成28.1块，涨了4-5块钱，而小白菜也从28.2块涨到了35.4块，也是涨了25%，都算是有一点感受的。还有包含高丽菜、小黄瓜这些比较常料理的菜色。菜品也都是有调整的，当然主要原因农委会也说了，还是因为民众还有一些菜商他们对于台风影响的预期心理。不过好在目前看起来之后的菜价会不会稳定呢？就看台风它的影响嘛。我们刚刚也有完整详细告诉您，其实台风它并不会登陆台湾，预计顶多就是对北台湾今天晚上到明天上半天之前会有比较明显的风势跟雨势。可是相比之前台风登陆台湾，重创一些蔬菜的产地农务，这个落差是有的，所以这一次的菜价浮动应该不至于会太明显，大家倒是不用太担心。只是如果说您刚好今天、明天还有未来的2-3天内要买菜，毕竟很多的菜农他们还是怕台风肆虐，所以都会提前的把菜给收成，才会造成价格上面有一些波动。那今天一早我们也特别请记者到市场去，也带您来看这则报道。想扩大国际视野，掌握趋势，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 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